讲到这大水河吞达到南投仁爱乡，这澳万大地区的连外道路、车路地基是流失了了。这新入游乐区内面是变甲如苍苍，林业署伫咧空中勘测了后，也认为讲这修复时间尚无爱开2个月以上。那台北线中环便道提早伫今下晡拍通，逐工是开放6个时段会当通行。山区大面积拢放落，澳万大地区另外道路路基完全拢漏了，空隙画面看起来是真恐怖。新年游乐区内底也四界拢是土石，山庄步道、公共便所拢待伫土石堆内底。风台卡努带来大水河，中从南投县仁爱乡、澳万大依然是风雨状态。农业部林业署勘察了评估修复上少需要2个月。哪条溪桥被冲毁，瀑布区的一个步道也毁损，另外区内的山庄、小木屋，有一些泥柳的一个淤积，还有公厕也都有土石掩埋。预计修复的时间需要大概2个月。卡伦风台带来西南气流和澳万大雨量站24小时上大雨量达到672.5毫米，超过当地2008年新乐克、2009年莫拉克风台雨量的记录。学者讲，这是200年来才拄到的落雨规模。南投县长柯淑华是强调，仁爱乡地灾后地形地貌产生真大变化，而且中央地调所这单位协助，做整体国土保育地质的总体检。澳万大山区在卡努台风外围环流影响的期间呢，降下了超过重现期200年以上的豪雨，这样的降雨规模远大于一般台湾山区工程重现期50年的设计标准。我们应该借此重新去检讨整个仁爱乡未来在整个的开发上面，还有包括在整个的观光的景点，包括在民众的安置上面，应该怎么做更有效的一个这个管理。施工团队透明关系，台北线中华便道3.9公里所在这大石头将会顺利解降开。公路总局宣布，7到下晡4点半提前抢通，所该内山地区农产运输压力。这个大石头已经在连夜赶工，在今天早上排除完毕。目前公路段正在整理最后的路基，以及我们摆设交通维持设施，让民众恢复通行。各管公务单提醒到16进前，每天会开放6个通行时段。要不山区若落雨，随时路拢可能封起来，民众出门之前应查公路总局的公告。记者宋合报道。